晚呢，如果您呢有看这个世大运那的开幕表演呢，你应该会对当中的这个川剧变脸呢，算是印象很深刻哦。因为变脸呢，其实是川剧表演的特技之一。那透过那个脸谱的瞬间变化呢，可以表现剧中人物的内心和情绪。那其实，在2006年的时候呢，川剧就被列入了第一批国家级的非物质文化遗产。那这个呢，看起来，大家有看到吗？这是一个刺绣。那这个刺绣呢，是这个蜀绣，蜀绣巴蜀的蜀哦，它是中国4大名绣之一。巴蜀文化元素呢，其实也融入在昨天这个世大运当中。你可以看到，昨天这个引导员呢，他其实就穿着很特殊纹样的红色裙装，用火热的红色来表达这个中国传统工艺当中所蕴藏的这个美好祝福。那这个昨天的开幕式上的烟火秀，其实也让许多人是印象很深刻哦。本届的成都世大运的烟火呢，是以金色的梦想为创意，配合着开幕式主轴太阳神鸟。那这是3年前呢，这个烟火总设计师蔡黄所构思的理念哦。他希望展现呢当代大学生阳光热情、追逐梦想的风采。一起来听大陆新华社的专访。提出的烟火的主题就叫金色的梦想，那这一个主题是一直延续到最后，整场的烟火呢，就是在表达大学生在黄金的年纪追着黄金的梦想的这一种感觉，就又刚好赶上一个黄金的时代，然后刚好成都这一个大运会的主题又叫成就梦想，所以的话我们就是把它定义为金色的梦想。像开场的话，就是以太阳神鸟的光芒为开始，会形成一个倒计时。那我们配合场内的话，就是跟太阳金芒的咬合，就是每一个金芒出来的都形成一个数字，来引导现场的观众形成呐喊的一个状态。像烟火以国画笔画的方式在空中画出一个金色的芙蓉花，它其实是成都的石花。除了青春活力，它就要表现一种友好跟开放的状态，有点像刚开始就有一个花开迎客像。好，画面上呢，你可以看到这个是大雨滂沱哦。今年呢，第5号台风杜苏芮呢，也在昨天登陆了这个中国大陆。它给这个福建啊、宁德、厦门、福州等地都带来了狂风暴雨哦。你可以看到水淹真的是到腰部，许多地方淹水，民众受困。那消防人员抢救，一起来看现场画面。让服务员拉出来，坐下来，你坐下来，对。好，今天的29号凌晨3点半左右呢，宁德市这个一个村庄呢是积水非常严重，那这个水呢是达到了腰部，有民众被困在家中，消防人员呢往返多次，累积呢救出受困居民高达50人。而厦门市多个路段也淹水，可以看到呢，消防人员正在推着受困的车辆，也救出至少4名被困的居民。而随着气候变迁，巴西南部呢，其实大西洋沿岸更是出现了一个特殊景象哦，就是蓝色海洋。看到画面上有这样子蓝色的光点，荧光色的蓝在这个海水的表面呢，有这个巴西的轻艇水球选手呢，他发现了蓝色荧光的海水。对此呢，生物学家表示呢，这是因为全球暖化导致呢夜光藻等浮游生物增生所导致的。A presença desses organismos aqui no litoral, ela é comum em períodos de águas quentes e calmas. No entanto, em função do cenário que a gente está vivendo de mudanças climáticas, é comum que ocorra a descaracterização das estações do ano, fazendo com que esses organismos eles estejam presentes em diferentes períodos, em função da mudança de correntes, temperatura da água. 好，从刚才的画面呢，其实可以看到，每当这个划桨呢碰到水面的时候，海水就会泛起这个蓝色的荧光，这是夜光藻所启动的自我保护机制。专家表示呢，近年来海水温度上升，不仅影响了夜光藻的习性，也可能导致浮游生物是大量的繁殖，恐怕会对海洋生态构成威胁。而另一方面呢，由于暖化加剧，冰川融化，全球呢各地的冰川呢消融的速度是越来越快，也让一名失踪超过30年的登山客，他的遗骸呢是重见天日。好，那其实呢，这个登山客呢，他呢是德国籍的，他在1986年在瑞士的马特洪山附近的冰川呢践行的时候失踪了。如今呢，随着冰川融化 ，BBC 报道有其他登山客在践行的时候发现了一具
遗骸。那注意到有一只绑着红色鞋带的登山靴以及冰川，使得这位失踪已久超过30年的这个登山客，他的遗骸以及个人物品又重见天日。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啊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吃了2、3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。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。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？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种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Good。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我的推荐码 CTI798，CTI798有额外的折扣哦。